大家看看那些上了年纪的猫都是什么价格？一进来就看到这只体格彪悍的蓝猫，这大包子脸比我的都大。多大了现在？1岁半吧，1岁半了。多少钱这是？1000，配过没？肯定会配。这种品相的蓝猫在市场上也是少见，1000的价格不算贵。咱们再看看其他的，这是一只流星蓝重点布偶，这蓝眼睛大爆毛，品相是真不错。多大了现在？6个月。哎呀，这么胖6个月，这6个月的猫，还以为1岁多了呢。崽的。多少钱这个？红心拿就900了，还能便宜吗？不能便宜了。这体型像1岁多的。哎呀妈呀，这布偶的胃口肯定好，不然咋吃那么胖呢？才900块钱，是真合适。看完900的布偶，再来问问这只小短腿的大胖子。多大了这是有3岁吧。多少钱这个？这个800块钱。800还能便宜不？那现在抹100，咋不养？没有时间管了。市场上的这些大猫价格真心不贵，一般这些大猫会被买回去繁殖或者卖给猫咖去接客。如果是你，你会选择养月份大的猫还是小的猫？